利气显示，三界即将大乱。你是月光上神留下的唯一神器，是否能给我一些启示？妖力的冕轮本可以将戾气彻底斩杀，可他没有这么做。 为什么没有这么做？那时，耀灵试图驱散月光体内戾气，反令月光伤势更重。只怕未等戾气清除，月神就会先行殒命。更危险的是，月神灵力每弱一分，那戾气便强大一分。 万般无奈之下，月神要求药灵亲手斩杀自己，要彻底消除戾气，月光必亡，别无他法。可药灵不愿月神魂飞魄散，为三界重归太平，为保月光神元不灭，他决定。 以命相搏！你在干什么？你这样杀不死他的。我不能用命。轮，灭轮会让你灰飞烟灭。 不能让你消失，所以，我拿了你的剑，他会保住你。你知不知道你自己在干什么？ 被暴月剑反噬而死，我也要让你活。 戾气被镇压，暴月剑也被封印，妖灵也因反噬之上陨灭。他倾尽全力的那一剑，将月光上身的心劈作两半，一半沾染戾气震于四季杯下，另外一半保留月光神识的清明之心，化作歌儿。 月光因此不亡，而他最终没能等到戈儿化形。至此，三界再无要领。因他的一丝爱念，离其苟存万年；而戈尔也因这一丝爱念而生。 竟然是这样。所以耀灵并未选择杀月光，而我能遇到洛哥，也是因为他这一丝爱念。刘少，现在只有你可以拯救三界。从你踏上仙居，我就觉得，仿佛是他回来了。 万年时光蹉跎，他似只离开了一霎。